今天的目标是森林中99夜玩。等一下，先玩见证者，先玩。之后我都不会用我的主账号，因为我是用 Apple， 然后我是用 Apple， 然后我妹是用我妹手机是用别款的，所以没办法把拍的东西传送到我这128。我虽然跟了128次，108的，建议大家选那个，对。看了我的结局。耶！星期三中9夜晚的目标是30天。我的妈！卡到爆炸！原来如此，王浩，希望能在清明室内见到你，到时候一定会。建议大家选坟墓，应该叫坟墓吧，味道。因为那一张地图超好看。我小刀我是真的不会玩的小刀。再说我妹的手机又没有小刀，我小刀就已经不会玩。我的。用机局，我用机局。哎，我搞定这个高手。
50订阅的时候，我会拍 Q&A。等一下，我丢嘞！先搞定那高手再说。素光怎么像变了个人？身上竟有这么重的邪魔之气。你们昨天有参加活动吗？我昨天是有参加的，只是太多那个高手啊，东西都被他们抢。我5个人看看，应该有人会进来吧？1个人真不行嘞。虽然今天目标不要那个，今天不要30天。我想看看那个蜘蛛，就是树的旁边有几率会有蜘蛛，我想看看。啊！哎呀 ，bug， 算小过。多久闻到这个呢？对，这。好像也没有什么好玩的嘞。今天影片就到这里了，下次拍应该会1个月过后吧，因为我要因为我要加强补习，等考完试我就会回来拍了，拜拜。